你又把别人车弄坏哦。不要乱讲哦。不然你现在是在擦什么？这位车主呢，跟我们反映说，常常会有异音，我们有去试，听起来就像是这个胶条啊跟钣金摩擦的声音。如果是宾士的话，它后期有改善，会有总部，那这个全都是橡胶的材质，所以很容易就会发出摩擦的声音。那我们就要用异音的胶带，去让它的 AB 点不要有摩擦力那么大。为什么要贴纸胶带？关上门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压的线，下面这一条就是为了要去触碰这两块，所以我们要贴下来一点，从这里开始贴。这没有想象中的好贴，比胶条还难贴。